是1954年的时候就已经谱写出来了。然后我相信在座各位会蛮熟悉这个曲子，因为在我知道的，我听过这个曲子的时候是邓丽君小姐唱过的一个曲子，叫做《绿岛小夜曲》。那因为它这个曲子后来我现在演奏的版本是用古典音乐的方式把它改编过的，所以它这个中间还结合了，等一下钢琴的部分会听到德布西月光曲的一个元素在里面，所以会还不错听。Thank you.
谢谢黄玉峰黄老师，还有梁倩文梁老师，今天真是仿佛来到了国家音乐厅。